神嘅路定係人嘅路？我們常說神的路還是人呢度有的路有9個例子。這裡有幾個例子。智慧愚昧，智慧人跟愚昧的人，你得救定係迷失？你得救還是迷失你了？係基督嘅意念定係空虛嘅意念？你是基督的意念還是空虛的你心思？係有一種屬靈嘅活力，定係你屬靈上面根本上係死亡？你是屬靈的有屬靈的活力，還是你屬靈上已經死亡呢？你有冇一個好敏感嘅靈性，定係你冷漠無情？你的靈性還是已經很敏感，還是你是冷漠無感呢？敬拜神呢，定係自我敬拜？你是敬拜神還是自我敬拜？你會遠離罪惡，定係話輕率罪惡？你會遠離罪惡，還是輕忽罪惡？你會持守得救，定係你走向死亡？你會持守得救，還是走向滅亡？你會選擇光明嘅路，定係仍然走喺黑暗嘅裏面？你選擇光明的路，還是你願意走在黑暗中？所以箴言選擇。所以箴言告訴我們怎麼樣選擇。每一刻你都喺度選擇緊。每一刻你都在選擇。你選擇神嘅智慧定係人嘅愚昧？你選擇是神的智慧還是人的愚昧？如果你今朝起身睇咗兩節經文，如果你今天早上起來看到這兩節的經文，你咁樣嚟問自己，你問問自己，呢兩節經文係咩呢？這兩節經文是說什麼呢？敬畏耶和華係知識嘅開端，但係愚妄人藐視智慧同埋教訓。敬畏耶和華是知識的開端，但愚昧人藐視智慧和教訓。29節。29節，因為他們恨惡知識，不選擇敬畏耶和華。因為他們恨惡知識，不選擇敬畏耶和華。好多人打開聖經睇極都唔明。有些人說我打開聖經看來看去都不明白。好多人打開聖經一睇就明。有一些人說我打開聖經一看就明。因為純粹係佢願唔願意接受呢個上帝嘅真理。就問題是你願不願意，這個就是上帝的真理。愚昧人就藐視。愚昧人就藐視，因為佢唔認識上帝，因為他不認識上帝。所以讀聖經嘅首先要自己係相信神嘅人。首先讀聖經嘅時候，你一定要是相信神嘅人。咁你就會覺得佢所有嘅嘢都係合理。你認同他說的話都是對的。如果你信自己，如果你選擇信自己，你樣樣嘢都係但。好，你每一次都說但是可是。邊個咁講？誰是這樣說的？係嘛？神創造天地。神說神創造天地。你每個人都係按住我形象去做。他說你每一個人都是按着我的形象做的。所以我上個禮拜同大家講。好，我上個禮拜跟大家說，9歲以前嗰啲小朋友，你同佢講聖經，佢10個有9個都相信。10歲以前的小朋友啊，你跟他說聖經啊，10個裡面有9個都認同你的。10歲之後就開始反。10歲之後就沒人聽了。所以10歲之前教聖經好重要。所以在小孩10歲以前跟他講聖經很重要。敬畏神係知識嘅起點。這裡說到敬畏神是知識的起點。今日我哋就話科學係起點。今天我們有很多人說科學是起點。如果你讀過創世記1到6章，如果第一章1到頭嗰6日。如果你讀過創世記的第1章裡面說到創造的6天，你知唔知太陽第幾日做啊？你知道太陽是那一天造的？光係第幾日做啊？光是第幾天做？我哋今日人人都認為太陽就係光嘅來源。我們今天每一個人都以為太陽就是光的來源。神造第一日係光。神造第一天就是光。第4天才造太陽。光出現咗，然後我叫個太陽同埋月亮嚟到管光。神說我的光出現了，然後我才吩咐太陽、月亮來管理。你唔同意呢個邏輯，你就走去拜太陽。你不同意這個邏輯你就去拜太陽。你明唔明嗰個咁簡單嘅原則？你明白這個簡單的原則嗎？所以1章29節，你說所以1章29節，拒絕神嘅人就變成愚昧。你拒絕神，你就是一個愚昧人。你硬着心，你硬着心，你唔聽佢個道理，你不聽他的道理，所以你就冇辦法接受呢個智慧，你就沒有辦法接受這個智慧，冇辦法辨別是與非，你就沒有辦法分辨是與非、對與錯。敬畏神帶嚟智慧，敬畏神帶來智慧，你知唔知？同埋平安啊，還有平安，你知道嗎？因為你知道自己條路應該點走，因為你知道你自己的路應該怎麼走，所以佢解釋咩叫做愚昧人解釋了什麼叫愚昧人。
阻住真理進入你個心嘅就係愚昧人。你阻礙真理進入你的心的這種人，就是愚昧。咁就想同大家思想下點樣做一個敬畏神嘅。那我們怎麼樣做一個敬畏神的父親？父親咧有一個責任嗬。我們做父親的有一個責任。即係唔係淨係即係咧匿埋喺份工作，日日係咁做，跟住咧就即係金錢上支持屋企咁簡單。我們不是每一天在上班，然後金錢上我支持這個家。呢度講到咧就係箴言就講到點樣傳承你嘅智慧落去。箴言其實也說到怎麼樣傳承你的這個智慧。我哋學咗要選擇神嘅路，唔行人嘅路。既然我們學了，我們要選擇神的路。爸爸要教你嘅兒子懂得點樣放棄人嘅路，行神嘅路。爸爸們也要教導你的兒子要選擇神的路，而不是人的路。我知有啲爸爸話唔得嘅，教嘅佢都唔聽啊。有一些爸爸會說：哎呀，不行，我怎麼樣教他都不聽啊。咁我哋嘗試聽下所羅門講啦。我們嘗試聽聽所羅門是怎麼說的。唔好咁快拒絕住啊！不要這麼快就 say no。咁所以喺箴言裏邊咧，就有一個詞反覆咁出現嘅。箴言裡面呢有一個字是反覆的出現。Benny 呢個係希伯來文。Benny 這是希伯來文來的。我嘅兒子。就是我的兒子。出現咗24次。出現了24次。咁意思係咩咧？意思是什麼呢？睇住咯嚇，佢話父親帶着親密與權威，親密同埋權威對兒子一種心靈嘅呼喚，渴望佢走正路得智慧。其實是父親帶着親密與權威對兒子的心靈呼喚，盼望他走正路得智慧。即係下次咧，所以下一次啊，你看到你兒子，爸爸用親密同埋權威，你怎麼樣用呼喚你個心靈？怎麼樣用親密跟權威呼喚他的心靈？你試一下。唔係下下都係用唔準唔得。不是每一次都是不準不可以。呼喚佢個心靈。你嘗試呼喚他的心靈。改變他，睇到嗰條啱嘅路同埋錯嘅路嘅分別，教導他怎麼樣看對的路跟錯的路有什麼分別。所以神俾爸爸有一個好獨特嘅叫做咩呢？神職責任所以神呢給父親們一個很獨特的神級責任。唔係話媽媽唔好嗬，不是說媽媽不行啊。因為今日係父親節不過今天是父親節啊。父親有一個好特質，你可以教到小朋友揀啱同錯。所以父親特別有一個特質，就是教導小朋友走正路。